大哥，你在这吃什么呢？这么清，一瞅着我都冒酸水。这是啊，我们家的阳光玫瑰，看吧，它就是这个绿色的，但是啊，汁水多不说，脆甜脆甜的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种阳光玫瑰的话，别忘了给我点个小爱心哦。来，朋友们看一下，这个呀，就是咱们树上成熟的人参果。看一下，今年呀，咱们农民太难了。我也不说我们家的人参果卖不出去，我也不说我们家人参果几毛一斤，我们家人参果啊，全都是收在树上现摘现发的，皮薄肉厚，美味多汁。哇，太好吃了！如果你也喜欢吃，帮忙点个红心，加关注，下方小黄车。看一看，这是弟弟家的西周蜜，现在已经成熟了。来，咱们将它打开。哇，这个瓜也实在是太脆了，咱们尝一块。来，尝一块。脆甜可口，超级好吃。如果说你们也喜欢吃这样的瓜吧，帮我点个双击，点个关注吧。朋友们，快过来看一下，这个呀，就咱们陕西周至的猕猴桃。你别看它是绿心的，甜得着不住。甜如蜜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下方小黄车10几20块，满满一大箱，特别的甜。有没有被眼前的景色而震撼？杨桃，香蜜杨桃，摘一个，听一下啊。什么也没拿刀，咋弄啊？我的嘴不行，我的牙齿确实的说是不行，但是我吃一下啊。甜，有的时候这个皮还可以扒下来。